Welcome to Dictly Live Channel, your go-to choice for training your ear in Mandarin Chinese. 这台洗衣机声音能再小一点吗？我家阳台离卧室近，晚上用怕吵。可以看这款，运行时比较安静，容量也够一家3口用。我刚才在网上看过同品牌，价格低200，不过不知道线下有什么区别。网上那款是基础版，这款多了快洗和自动清洗功能，保修也是3年。质量怎么样？我最怕用1-2年就出问题，维修又麻烦。这个品牌口碑还可以，最近评价也比较稳定，真有问题，售后可以上门检查。如果送到家后发现大小不合适，能退换吗？不影响第2次销售的话，7天内可以退换。安装前最好先量好位置。我量过，宽度应该够，就是水管在左边安装，会不会另外收费？普通安装免费，特殊材料要按实际费用算。师傅上门前会先跟你确认。说明书里有日常清洁方法吗？我不太会保养电器。有，操作也简单，你也可以扫码看视频，比纸质说明书更清楚。现在店里有促销活动吗？我预算大概3000以内。今天会员价2899，送1年延长服务，还送洗衣液。听起来还行。付款可以用信用卡吗？发票能开个人的吗？都可以，发票写你的名字就行。送货时间你想安排哪天？周6上午吧，家里有人。地址我等会儿写给你。好，我先帮你下单，再把售后电话和订单信息发到你手机上。那就这款吧，虽然网上便宜一点，但线下能看实物，我更放心。没问题，我给你确认一下颜色和型号，确认后就可以付款。